在带你看到海洋需要你的时候，海洋捡拾计划是由台东大学体育学系学生自主发起的环保运动。学生们在这个课程学期间进行水肺训练的时候，经过老师的引导，在训练过程中，让每位的学生动手清理一些海底下的垃圾，希望借此让学生在学习过程中也能对海洋生态维护尽点心力，那么引导学生实践社会责任。沙滩上可以看到随处可见的垃圾、渔网、塑胶以及各式废弃物。东大学生大家卷起袖子来，开始动起手。这是由台东大学体育系的学生自主发起的环保运动“海洋捡拾计划”。由于学生们平常在课程学习间进行水肺潜水训练时，经过老师引导，动手清理海底下的垃圾。不过，在东北季风期间，无法进行相关的海洋课程以及训练，于是东大体育系的学生组成团队，自发想要清理海滩上的垃圾以及废弃物。哇，你高音不要硬拔，不要自己手拉割到就好。每回清拾结束后，学生们都会围坐一起聊聊心中的感受。只要我们参与在其中，就是在推广这个活动，而且我觉得帮大自然就是帮自己嘛，帮自己的下一代。对，就是希望我们可以下次再见面，就是有这类型的活动都可以再跟大家见面。目前海洋需要你的手海洋海滩捡拾计划已经清理过3次了，学生们打算未来将朝定期清理模式办理，希望可以将良好的环境维护活动在系上一直传承下去。记者陈如综合报道。